南票站内个牛眼中秋蚕豆之前三百人贡献安发，其中种料用出卡类流商有八百人贡献。安豆年来受到天时个上行，牛眼个产量近来减少，今年出台州甘山的两豆三商，不过品质还系等好。为多位推广向内蚕豆个农产品，种料向公司出贴片的牛眼拿有限农业批量片，盘内牛眼规范图，同时也。结合更中医实习，为外中医强化来饮食中疗。中疗向润控过小伙三个精彩改单点差表染，为牛眼几番土农业快抽。虽然今年改牛眼产量均为开发期改下数到天气改上休，显面变少，不过吃来还是多好吃。那这个龙眼呢？它吃起来肉。很丰厚，然后甜度又很够，这样子我觉得很棒。借这个龙眼季能够把中寮好的地方，譬如说龙凤瀑布以及好的龙特产品，通通一起把它推向给全国的同胞，大家一起来享用。今年的牛眼规范同行配合农夫实习，向下地现场来卖。最初到主持界就是中山宽景港做的农产品，农民讲虽然某种化学配农肉除草剂产量变少，不过消费者坚持几条去接来卖，记得会坚持行下去。直接卖哦，消费者啊，消费者甲阮买，伊嘛无较贵，啊，但是阮感觉阮的收入嘛比交换换啊无较歹的呢。所以我们也期待说，龙眼也可以跟其他的这个作物产物来做这个相结合，做叶的结合，也能够提升它的一些延伸出来的一些产品跟产值。中了后，牛眼拿有限农业提供，均为的按到年来产量变少，国家牛眼干的市场是求见来见到，所以牛眼干三天价是都下高，也为农村带来经济利益。下节目李峰起，南投报道。